将你眉哭声，唯有心中泪。绿瓦下没有什么，唯有痴心醉。墙角花眉驻足，唯有香中坠。帝王家没有错对，唯有梦里醉。香味，天大地大江山大，不能与君相配。我错你错流年错，不能与君相对。风萧浪萧情声声，不能与君随。老爷，太子来了，快请。做出这样的事情，也是不足为奇呀。
再有半点儿想让本太子谋权篡位的意思，你纵然有10000颗脑袋都不够掉，你知道吗？当皇上，当皇上，当皇上。好好想想吧。老爷，把他处理掉吧。是。当皇上。快点，都收起来。皇上，隆科多求见。谁？隆科多。啊，叫他进来。这。奴才隆科多，叩见皇上。啊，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近来龙体欠佳，是否被太子和太子妃指使？担忧啊！你想说什么呀？太子自幼被立，在宫中以他的地位，人人见了都是怕呀，傲慢和骄纵一点是必然的。可是皇上细细品来，觉得为何会如此啊？讲，皇上可否查过太子的党羽？据奴才所知，这里面有很多的内幕啊。说给朕听听。皇上是否还记得去年德州南巡之事？啊，这个朕还记得。太子突发疾病，索额图就在太子身边照顾1个多月才回朝。那皇上可知否，太子和索额图肆意妄为？索额图不仅骑马到太子住所的中门才下马，而且太子在德州所用的一切全部为黄色，还有太子所用的仪仗全部效仿皇上。他们在此期间的所作所为，臣有多本起奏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请皇上明示。皇上，不仅仅如此，太子的党羽为官肆意增加赋税，百姓是怨声载道啊。更有甚者，索额图私自暗中扣留火器，与太子篡夺皇位，至今火器还在索额图府中。他们是疯了吗？竟然蓄谋篡夺皇位！去，把索额图给朕带来。奴才遵命。来人呐！在，把索府前前后后给我围起来，一个人都不许放走，给我仔细的搜。是。
手！什么人呢？啊！我索额图的府邸也敢搜？索大人，我是奉旨前来搜查，还请索大人见谅。隆科多，什么意思？哼！皇上有旨，索额图进宫面圣。大人，此人翻墙而逃，被我当场捉住。哟，这不是武库司郎中张骞张大人吗？怎么，放着大门好好的你不走，为什么要翻墙头啊？啊！哼，打开！哼，很好啊，张大人。看来这私藏火器，意图谋反，你也有份儿啊！啊！来人呐，把一概人等还有证据统统给我带走，进宫面圣。索额图，张骞，你们二人与太子结党营私，意图谋反，有什么要说的吗？罪臣无话可说，所做之事都与太子无关。皇上，奴才有话要说，所有的事情都是太子和索额图逼迫微臣做的。闭嘴！你这个狗奴才，你敢污蔑太子！索大人，你是皇亲，不管你做错了什么事，都有太子爷给你担着。不过微臣，微臣不能跟你一样，敢去跟皇上作对。皇上明鉴，你索额图。抬起头来看着朕。索额图啊，你入朝为官40余年，为朝廷立下了不世之功，现如今你却与太子谋朝篡位，索额图啊，你想让朕如何处置你呀？还请皇上息怒。笑话，真是天大的笑话啊！一个跟了朕40余载的朝廷重臣，一起风风雨雨，如今却要反朕，是怎样的诱惑致使你如此这般堂而皇之的没有半点悔意？来人，在，将这个独图太子之人关入大牢，永世不得卖出。是是。谢皇上。张骞呐，皇上，你可知道你所犯之罪是能够掉脑？皇上，微臣知罪，但微臣有证据。切，这些都是太子和索额图支持微臣，让微臣做的事。微臣知道死罪难逃，
便把这些书籍保留下来。今日名单里的所有太子党羽，一一严查，查证之后，一一严惩。张骞身为五谷司的郎中，监守自盗，栽赃陷害，把张骞给朕拉出去砍了。这，来人呐！在在，把张骞压下去。力斩不逮，皇上，皇上！康熙在囚禁索额图的口谕中这样。哥哥，妹妹，你受苦了。没事，我想回家。走，我们回家。朕自登基至今，无数次面对内忧外患，为了保全这皇位的安稳，拥有了数段政治婚姻，却不料晚年因此而生出事端。诸事皆因应人，应人不仁不孝，徒以言语发财助慈悲贪得献媚之人，前通消息，有无耻之甚。朕这次是下了最后的决心，以后若是有人再说胤禛已改邪归正并请求恢复其地位的话，该当死罪。皇阿玛息怒啊，你要相信我，皇阿玛，这不是我做的，是别人陷害我的。皇阿玛，别人陷害我的，皇阿玛，皇阿玛，儿臣没有做过此事啊，皇阿玛。来人，将废太子押入咸福宫，没有朕的命令，
参见皇阿玛。你还在怨恨朕？儿臣不敢。你是朕的儿子，朕怎么会不知道啊？皇阿玛，儿臣确实是被冤枉的。起来吧，起来。朕知道你是被冤枉的。所有人也都知道，朕最疼爱的是你。正因为如此，朕才不得不出此下策。皇阿玛，那你为何又将我废掉呢？若我是太子，他们还会对我有所忌惮。可现在我只不过是一个失势的阿哥儿媳。他们只会更加肆无忌惮地害我。你可知君为何意啊？请皇阿玛明示。在众多皇子当中，朕最为疼爱你。也正因为如此，给了你最多的功名利禄。朕给你许下了一个最美好的未来。然而这一切却让你成为了一个天不怕地不怕却不会保护自己的孩子。你分辨不出身边人的真心与虚伪。一国之君忍字当先，你没有。你屡屡被人欺骗，被人嫉妒，被人伤害，被人利用，你却屡屡地自尽圈套而不可自拔，毫无半点清明之心。若是朕将江山社稷交于你手中，便是害了你，更是害了这整个天下。如今，朕把给你的一切都拿了回来，也许你会失去更多，但朕深深地知道，也只有这样，才能最终保住你一条性命。皇阿玛，儿臣愚钝。不明白皇阿玛的良苦用心，可皇阿玛，你为什么要活得这么累？人活着，为一个情字，难道不累吗？如今索额图被皇上连根拔起，太子被废，我们年家恐怕会受到牵连。不会的，皇上知道老爷是一心为主。那是你对皇上还不了解。罪臣左都御史王光耀，叩见龙大人。
既然称罪臣，那就把你所犯的罪说出来。回龙大人，罪人已将所有罪状一一列出，还请龙大人过目。既然知道你所犯的罪证，那应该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罪臣知道，臧隐已派人放置年府，罪臣即刻派人去查抄。只是罪臣这一家老小，这你就放心吧，我自会妥善处置的。谢大人。下去吧。苏培盛，奴才在，请一下隆科多舅舅。这。哎哎，老爷，你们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大臣联名弹劾您和您的儿子，工部侍郎年细尧贪污受贿，家中藏有黄金万两，皇上特命我等前来搜查。我们年家历来为官清廉，怎么会有黄金万两？有没有卑职搜过就知道了。搜。是是。这阿玛，这是怎么了？说我们年家贪污受贿，家藏万金，这绝对是诬陷。这怎么可能？我也觉得这不可能。统领，在后院发现大量木箱，还都上了锁。好，全都给我抬出来。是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赃物在此，年大人就没有必要抵赖了。来人，将年氏父子一并带走。是。黄金不是我的，这黄金不是我的。大哥，不用动手，我跟你们走。爹，二哥刚去四川任职，咱们年家就遭了殃，这定是有人陷害。此事必定有蹊跷，即刻通知你哥哥速速回京，想办法救我们俩。好，记住了。爹，保重啊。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娘娘，你为什么要抓老爷？滚开！你们干什么？老爷，老爷，娘娘，没事的。老爷，娘娘，娘娘，夫人，娘娘，夫人，夫人，扶进去，快，扶进去，快去请大夫。小姐，小姐，不好了！情况怎么样了？皇上得知老爷和大少爷贪赃枉法，又人赃并获，说要将他们一并发配边疆。边疆？这边疆极为寒冷，爹爹和大哥一介书生的身子怎么受得了？怎么办？我们去贝勒府。
什么？在你们家中的仓库搜出10000多两黄金？是，大家都知道的。王阿玛还有哥哥，为人非常的正直，平时出门有的时候连官轿都不动用的呀。我也觉得不可能，你阿玛和你大哥向来为官清廉，这是众所周知的事情。就算他们是贪官，也不可能将赃银藏在自己的府中等人搜查吧。此事必有蹊跷。对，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还他们清白的。人都已经被抓走了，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了。你安淑媛在哪儿？别慌，别慌。淑媛，你先别慌。我怎么办？你怎么办？小姐，我要出去。是谁这么大胆，敢在我府上撒野啊？打扰贝勒爷了，我们接到线报，说年淑媛在八爷府里。年淑媛？哦，就是那个堂堂抚远大将军年羹尧的亲妹妹年淑媛。你们找他有什么事儿啊？贝勒爷有所不知，年家落难了，年霞林和年夕瑶通通被抓进天牢。这不，皇宫里也不知道谁又去告了一状，说年府又搜查出新的证据，年霞林之女年淑媛和其母亲利用西域迷幻术，令太子常年对年淑媛神魂颠倒，不务正业，惹了盛怒。太子党羽一并扫清，这次落难的岂止年家？贝勒爷，若是人在的话，就把人交出来吧。年淑媛现在不在我的府中，我只是在府中和夫人谈点家常。要去。有我呢。是谁大白天在我府上吵吵嚷嚷的，打扰你侬我侬呢？听到了没？识相的就赶紧给我走。那既然如此，下官先告退了。若贝勒爷看到年淑媛，请立即上报，他现在是朝廷要犯，请贝勒爷和福晋好自为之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不要说了。淑媛，没事的。贝勒爷，谢贝勒爷。快起来，快快八百里传书，你快起来，把我哥找回来，求你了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。那你怎么办？我这个事太蹊跷了，不管是跟谁，一扯上关系，没关系的，都会被受到牵连。没事儿，你千万不要害怕。现在年府有难，你一定不要回去，这两天就在我这里。嗯，不行，我不能躲在这里拖累你们，我一定要想一个万全的计划。八爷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还劳请你派一两个侍卫保我们周全。你放心。谢贝勒爷。额娘。管家。额娘，额娘，管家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可算回来了。我额娘人呢？夫人被抓走了，就剩您一个人了。额娘也被抓走了。是。小姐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先保全好自己，还有其他下人的安全。哎，还有哥哥，还有哥哥。哎，怎么办？等我哥哥回来，等我哥哥回来就好了。等哥哥。小姐，如今证据确凿，让少爷怎么救你们呢？那我去找皇上。既然证据确凿，我就去查案。我倒要看看是谁，是谁这么丧心病狂，制造这么多伪证要害我年家。走走走，去查案，去查案。小姐，小姐，快躲起来，快。小人参见雍亲王。人呢？
拥挤吗？你是来救我的吗？我是过来抓你的。青石粉黛一人渐渐变路人，安妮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。幽怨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爱过一抹红尘。花舞成蝶，清白凋零我自认，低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。一路人尘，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去留一道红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我自认，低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。一目人尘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一目人尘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